小周住在杭州观景亭小区，这个房间十几个平方，带一个阳台，是向杭州领域房地产经纪有限公司租的，月租金1600块钱。小周说，3月14号他在房间里，管家突然推开了门。一开始我没有听到他敲门声，但后来他是这样子敲的，就这样子敲的，然后我一听到我就应了一下，那我就准备穿衣服，那个睡裙是要扣扣子，我第一个扣子还没扣好，他就直接就这样子开门了。小周说，虽然管家张经理也是一位女士，但自己被吓了一跳，而且这样很不礼貌。那我说，你为什么可以开我这个门？我说我没有经过我的允许，是不是？我说我已经租了这个房子，那这个开门这个是应该要我说了你才能开的，是不是？就有可能情绪大，都有点激动，然后就吵起来了。那我也想这件事就这样子完了也行，我就认了个错。我说有可能是因为我耳朵不是很好。他说了一句，他说我看你不仅耳朵不好，脑子也不好。张经理为什么要推开小张的房门呢？在租房群的聊天记录中，张经理拍了一段视频，让小周清理外面的东西。小周说，因为房间实在太小，他在房门口放了一些东西，但都是整理好的。但大家也是鞋子也是放外面，而且以前这边其实大家都有放。他后来昨天跟我吵完之后，我就立马给收了。是说因为我们本身合租房嘛，人多，然后呢你放东西可以少放一点。我前面呢跟他说过，发了视频，然后我昨天呢去测电表，东西还是放在那里的，放在那里呢我就敲门，先敲了两次，就是三声的那个标准的门，然后呢没有人应，没人应呢我就连着敲了估计有4-5声，没有人应。哎，一样的，我就顺手推了一下门，随着门一推就开了，我就推开了一个缝，然后呢，他就坐在那里，他就说我开了他的门了，怎么怎么样？我跟你讲，我是在酒店做了7年的，我是先敲门，我们都培训了3声，就是很标准的，我们酒店有培训。小周表示，张经理直接推门的行为让他很没有安全感，他跟对方理论，对方在言语上还很不客气，就骂我神经病啊之类，然后他说。我一个孩子妈是可以泼妇的，但是你一个小姑娘是不能泼妇的，什么什么。是他先手指着我，三说两说就手指着我，说我怎么样泼妇，怎么怎么样。对，我说我是泼妇，我是小孩子的妈，我说我泼妇也很正常。我说你小女孩的，你这么泼干什么呢？小周拿出病历，说自己有遗传性的耳聋，这几年听力还在下降。一开始张经理的敲门声，他真的没有听到。记者在采访时也发现，小周的听力似乎确实比常人弱一些。记者帮双方进行了沟通，两边都表示理解。对于小周想要退租的要求，张经理表示，如果直接退租可能会被公司扣掉押金，如果小周能转租出去就可以不用扣。小周表示，他的租期还有几个月就要到了，既然话说开了，接下来的几个月大家就好好相处。要不黄健记者报道。